你看这个很可爱。他都不怕人。对啊，这边很多那种运动用品店哦。对啊。好肥哦！你看那个，真的好肥哦，一坨，人家都还没那么肥，为什么那就可以？所以它飞不动啊。它已经吃的太肥了。而且他们的麻雀跟我们麻雀不一样。你看爸爸这只就是那只可恶的你。可恶的一样，跟他贵的。你看在录哦，对啊，那山，那个山看起来还是好绿哦。那个根本等下上去就那个蓝色一上去什么都看不到，一整个都是雾的、啊。等你看到你就什么都看到。嗯。你看我在玩沙。什么？鸟？啊，对，你看。可能在吃石头吧，搞不好里面有虫。搞不好它在吃石头。石头没什么好吃的啊，没有啊，它要消化，不是有些鸟为了消化，不是会吃石头。是哦。哇，你是不是高中生有在读书？没有，我没在读书。码头在哪？在这个树。那是要走快点。你看这棵树好漂亮。对，好绿哦。对。全部都是 Real NZ 这间公司，全它垄包断市场。它垄断市场。小心啊！它垄断市场。当然是垄断。他们在哪里？还没到哎、我没有走那么远嘛。有啊。没有的话，你就当有就好。码头不见了。码头。码头。码头哦，码哦，码头。到了。呀。哎，这我们刚买的东西啊。对啊。啊，不是说在这里等？就在这边等他们一下，搞不好他们还没走回来。哎，阿公来了。你应该巧。等于房间，因为我嘛无去讲远。啊，无你做啊？我你踅街。今晚上我拢无买，这有买一点无啊。哎，那个就是我们刚看到那个哎，那个船哎，很北极哦。很北它极。应该是会类似那种。潜下去哦。对啊。会潜到。对面有人在玩那个拖衣伞。啊，你去踅公园啊？啊，都撒坡，阮就无想要踅公园。哦。啊，人穿被怎样？这我早来呢，我第一天就穿啊呢。看看足大块啊！我迄讲去萤火虫洞你无去？妈妈刚问我每天换一个新包包。没有，我拢早来，我拢无，我长大买背心、围巾安尼尔。啊，这副买一个无啊！啊，我偷偷买一个娃娃。啊，你买一个啊？这是坏啦，有味的啦。啊，你这开只菜哥啊？啊，你好，我昨暝还讲了呢。啊，要暗他暝来无？我食物件无停你啦，要暗暝啦，你要暗本啊，要暗暝啦。你敢低调调。你哪坐？阮只等就好啊。你哪坐？伊毋知行一堆啊，差不多要来啊吧？伊就讲安尼要集合啊。本来。